山峦齐狂。兰陵了乱忙，天地离人亡。无为谷中藏，只怕长生伤。夜未央，我在新春大山上，只盼望英雄色一本相思变的脸庞。希望了是像梦一样在滚烫，如这去把我无悔的狂妄，如这去是遗憾铁不成钢。皇后已今非昔比，一言就能决生死，造福或造祸天下的百姓。长公还是希望皇后能慎言慎行。原来本宫这么重要啊！也罢，只要你啊答应献给本宫一样东西，本宫自会当一个爱民如子的好皇后的。皇后想要何物？如何？给还是不给？请娘娘自重。学武是我发妻，我一定会护她周全。杨学武迟早会落在我的手里，只是时间问题。行，本宫就再陪你们玩一会儿，如同那共玉球。但最后的赢家一定是本宫。皇后娘娘，我高长恭在女娲庙前和学武发过誓，此生必须同生共死。我就算豁出这条命，也不会让你伤害她一根汗毛。高长恭，你宁愿死都要护着杨学武，那本宫自会成全你们，让你们尝尽生离死别之苦，就像你们让本宫经历的痛苦一般。将军，就剩下这一点粮食了，都下了吧。将军，这儿还有块饼，来，大家分着吃。自从新皇帝登基以来，我等有谁领到过粮饷？就是啊，朝廷不给我们饭吃，我们还怎么去打仗？打仗，饭都吃不饱，还打什么仗？咱们全都先饿死了。就是，朝廷如今是何用意？难道非逼大伙儿都反了不成？就是，反了他！大齐哪儿就这么不中用？再有多一言者，一律按军法论处。届时休怪本参军无情。兄弟们，你们忘记四爷了吗？我已经紧急飞鸽传书给他，严明边关状况。只要四爷一日在朝中，朝廷毕竟不会辜负我们。我只问你们一句：你们信不信四爷？还愿不愿意等四爷来援呢？愿与四爷同生共死！愿与四爷同生共死！启奏皇上，虎口关将士已有数月未曾领到粮饷。臣觉得，如果再这样拖延下去的话，恐生哗变。恳请皇上速速解决此事。
朕说了多次，并不是不给，只是迟些给。朕不知道将士们还想怎么样。兰陵王，你即可前往虎口关，待朕严惩往生事端者。臣愿前往，但请皇上发下粮饷，臣将粮饷护送至边关。先领一半吧。如果每次将士们一闹，朕就要给足粮饷，那今后天下还不反了？再说，这一时间朕上哪儿去搞那么多粮饷出来？皇上，国库现在已经不够充盈，为何还要修仙都院？安德王，朕现在在跟兰陵王讲话，好像没有你插嘴的份儿了。兰陵王，你速领一半粮饷，即可前往虎口关。臣遵旨。兰陵王果然如皇后所言，自愿前往边关。兰陵王离京后，这将是他失去天女杨雪舞的第一步。天女代表民心，兰陵王若失天女，必失民心。好，等兰陵王离京后，朕就立刻派人诛杀杨雪舞。皇上，若这样杀了天女杨雪舞，未免也太过便宜她了。兰陵王借用天女的名义四处欺世盗名，现如今齐国上下天女颇得民心，若贸然杀之，必会引起百姓不满，到时候引起暴动可就麻烦了。故臣妾有一计，必定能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皇后有何计？启禀皇上，祖太卜求见。皇上，是臣妾让祖太卜前来的。臣妾请祖太卜观天象，精算历法，为臣妾解答一件事情。解答何事？臣妾打算以天灾杀天女。我走了之后，不管家里发生什么事情，都可以找武帝帮忙，我都跟他说好了。四爷就安心前往边关发粮吧。雪舞会好好照顾自己，还有家里的大大小小的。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一定会速去速回。四爷，就当雪舞多话吧。但皇上即位以来，除了初期看似尚有作为外，接连数月不是修筑仙都院，就是与皇后残杀宫女求为乐。现在还克扣边关将士粮饷，咱们真要留下辅佐这样的皇帝？我是为了大齐的百姓留在朝中的。辛苦你了。此次边关行，你若有机会可以跟军中兄弟聚聚，就多留些时日吧。雪舞知道，他们都是你的好兄弟。那我走了。不如也带上他。若想念雪舞的时候，就看一看他。
怎么会这样呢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岁岁平安嘛。再说还有另外一只，我带那只吧。思妍，你一定要平安回来。放心吧。四爷，你慢慢走，等你回来，可就再也见不到你心爱的杨学武了。臣参见皇后。参见皇后。起来吧。谢皇后。启禀娘娘，这位就是掌管漳水12渠的都水使。本宫奉皇上之命，有一道密旨要给你，你且回到漳水12渠再打开看，并依旨行事。是，谨遵皇上旨意。这对侍卫随你调度。不过本宫与皇上都很担心你太过牵挂家人，不能专心为皇上效力。皇上仁慈，把你的家人接到宫中居住。如果你完成任务了，便能够回到宫中与他们相聚。倘若没完成，本宫也不敢向你保证你家里会少了谁，可能是妻子、儿子，你知道的，一切都有可能。是。你连夜返回漳水12渠石闸门执行密旨内的任务。这对侍卫为了配合你，也会做平民装扮。记住了，你此行绝对不能透露行踪。是。回京报告。真是好计谋啊！这还有赖于祖大人娴熟历法，算出邺城一带将数月不雨，大旱将至。邺城自古以来10年一旱，不难预料。可皇后娘娘的计谋后兆很多，实难预料啊！祖大人，你太言过其实了。只要你好好的为皇上和本宫效力，本宫除去兰陵王之后，自会推荐你为尚书令的人选，不会白白让你辛苦一场的。谢娘娘。接下来呀，就看看这个都水使能不能助咱俩一臂之力了。皇上要我开闸泄水，这皇上怎么会下此命令？我要觐见皇上。你，皇后有令，如你不答应，立将你斩于此地，连同你所有家人一并投入漳水鲫鱼。既然是皇上下令，好，我且领你们到漳水石闸门。但你们要知道，石闸若开，蓄了大半年的水将一泻千里，届时不仅农耕无水，就是百姓饮水都成问题。哼，你且先担心自己能不能活过今日。带走。好。四爷，
听，这是何处来的水声？去查一下。是。启禀四爷，漳水石闸不知为何大开，水势一泻千里。这可是百姓半年以来的储水，怎会这时泻下？跟我走。是。到漳石水闸门看看。走。去。前面的水下。上首领兰陵王要问你们漳河泄水之事。兰陵王来了，快走！管闲事，赶快他们！快走！走！跪啊！结果四爷，你可是督水使？正是。你身为督水使，竟泄漳水，这些奸细又是哪里来的？臣不敢说。漳水是邺城的命脉，你死不足惜，还不如实招来。臣是遵皇上旨意啊。甚好，甚好，甚好，甚好！你不说，朕都忘了。历代先王最是看宫女求自杀，今日一见，果然。皇上喜欢就好，也不枉臣妾特意安排。启禀皇上，祖太傅求见。宣。宣。哎呀，来晚一步，来晚一步。刚刚宫女囚厮杀，甚是刺激。啊，启禀皇上、皇后，漳水石闸所需之水已全数放完，只不过督水使以及一同前往的侍卫们，一个都没回来。一个都没回来。那督水使的家眷不都还困在宫中吗？就这样他还跑？宫中侍卫为何不回？皇上，依臣妾所见，这些人啊，应是畏罪潜逃。这些人无非就是为了活命，并无大碍。漳水石闸所蓄水期已泄，加上祖太卜推测邺城一带将数月不雨，大旱转眼即至。数月不雨，这可能是历代皇帝中最盼着天灾的吧。皇上天纵英明，自能掌握天意于手中。天灾现，就是朕杀入兰陵王府，将其灭门的最好时机。臣宇文神举叩见皇上。平身吧，谢皇上。据探子紧接来报，在齐国邺城一带出现百年不遇之干旱，百姓们无水可耕，甚至几乎无水可饮。哦，邺城一带自战国以来修筑漳水12渠，水利天下闻名，蓄水疏洪皆能办到。怎会无水？回皇上，
齐国雨季所需之水竟莫名全部泄光。现在雨季未到，所以大旱。此事甚有蹊跷。你传令探子，持续回报。是。哎，慢。齐国还有什么新消息？兰陵王有什么新动向？据报，齐国昏君为修筑先都院，已克扣边关将士粮饷多时。兰陵王为免将士们哗变，正以死相见，方才能讨得一半粮饷，限制运送粮饷至边关。可惜啊，兰陵王也算是当世之雄，可是遇上这么一个君王，朕想他这一辈子也是有志难伸呐。高纬无道无能，是容不下兰陵王的。朕只盼以兰陵王的聪明才智，希望他能够逃过这一劫。看来皇上甚是推崇兰陵王。朕也可惜，不能在战场上再跟兰陵王一较高下。高纬继位之时，也就意味着朕将永远失去像兰陵王这么个好对手。老天爷呀，下点雨吧！没雨没水的，老百姓可怎么活呀？老天爷，下点雨吧！老天爷，下点雨吧！四爷来了！四爷来了！您可来了！四爷来了！四爷，四爷来救我们了！时辰，四爷，四爷来晚了，让兄弟们受苦了。愿与四爷同生共死。四爷，你既然来了，兄弟们都希望你能多待几天。不行，我抓了四谢张水的督水使，我要赶紧把他带回邺城。没雨没水，这日子怎么活呀？天爷，求求你快点降雨吧！再不降雨，我们可怎么活呀？你要是再不降雨，孩子们都要活生生的渴死了。乡亲们，咱们可不能放弃找水啊！传说大树之下必有水源，而咱这附近就有数处百年大树，我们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试着掘水。啊，大树底下必有水源。哎，没办法，咱们只能试试了。哎，咱们就死马当活马医，赶快找水，赶快挖吧。好，大伙儿就一起动起来吧。好啊！来，大伙儿动起来，来，一块挖。来，给我一个。来，快挖！下面可能有水源，大伙儿要活命就快挖吧。哎，那是什么？好像是尊菩萨像。哎，怎么回事？上面有字啊！天女配天子，苍天解大旱啊！啊，这难道是让皇上迎娶天女的意思？是，石像上明明就是这么写的。可是天女已经嫁给兰陵王了呀！哎，这真的，我告诉你，这就表示天女不嫁给皇上，天怒了，天怒了，惩罚我们呢！哦，真是这样啊！
听起来好像有几分道理啊。有道理。是啊，不然邺城何时有过旱灾？就是，这分明是上天在惩罚我们呢。对，你看，是啊，这上面写着字呢，天女配天子，苍天解大旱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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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天女配天子。听说天降大旱是因为皇上没娶天女。你胡说什么？是真的，树村出土的菩萨像上都刻着这样的字呢。什么菩萨像？哎，你看，就是那个。也对呀，天女本来就应该配传言说是兰陵王硬娶天女，上天不满，这才叫皇上真该迎娶天女。四嫂，四嫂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，武帝？难道是你四哥怎么了吗？不是，四嫂，有几个百姓从土里挖出菩萨像，上面写着“天女配天子，苍天解大旱”，这简直是胡言乱语啊！什么呀？更可怕的是，有百姓指责是四哥不该娶天女，抢天子的后妃，苍天才会如此处罚。这，四嫂，你就别听这些乱言了。这肯定是有人搞鬼，苍天怎么会如此呢？难道是冯小莲？且看皇上对此事怎么说。若真的是冯小莲的计谋，那皇上恐怕也会站在他那边。四嫂，你放心，我明日上朝，如果真的是冯小莲的计谋，我拼死也会护送你出城。咱们冲出去，去找四哥。这个时候，请大伙过来。相信你们应该都知道所谓何事吧？夫人，对于外面那些流言蜚语啊，你不要太担心。这种雕虫小技，我在我们建民村看太多了，那都是一些不入流的小把戏，真的，是不是老王？哎，你是啊，夫人，没事的，你别太担心了。不，相反的，我一点都不担心。今天把大伙找来这儿齐聚一堂，就是要告诉你们，我并不担心。明日五爷会在朝廷上要求皇上查禁这个谣言。太好了，由皇上下令的话，自然能服众啊！四爷不在府里的这段日子，大伙务必要更加团结，彼此照应，如此我才能对四爷有个交代。是夫人。夫人啊，你刚刚好镇定啊！小翠听到那个谣言的时候，吓都吓死了。还是夫人你比我勇敢。小翠，放心，没事的。你也快去睡吧。好，夫人你也早点休息啊。嗯。倘若皇上真的如此无道，硬要娶我的话，我宁死也不能对不起四爷。这树村刚有百姓从土里挖出来的石菩萨上，刻有“天女配天子，苍天解大旱”的字样，实乃天意呀！恳请皇上为国为民，即刻娶天女为妃。祖太伯，你大逆不道！天女明明已经嫁给我四哥，这是众人都知道的，而你现在所言，是要陷我四哥跟皇上于不义。臣为大齐，不得不言。你五哥且莫急。祖太伯，朕念你过去多有功劳，此事不予你追究。但今后若再提此事，挑拨朕与兰陵王之间的手足之情，朕定不饶你。
臣不敢。安德王，这也派你即刻前往晋阳，统筹调水之事。若再无水，这民间恐怕要变成炼狱了。是，四嫂，这次旱灾，我最担心的人就是你。这石菩萨刻字的鬼把戏，我猜应该是祖庭想的，意图煽动百姓要天子娶天女，故意趁四哥不在的时候要拆散你们。幸好皇上并没有当真，而且还斥责了他一番。但愿如此啊！吾弟此次奉旨北上统筹调水，请务必一切小心。请你放心，四嫂，我跟你都不会有事的。而且四哥大概6、7天左右也会回邺城的。保重。四嫂你也保重，别送了。希望正如五爷所说，一切都能平安。左太傅，今日朕在殿上为了取信于安德王，无奈痛斥了一番，委屈了。啊，皇上说哪里话？臣为了皇上，哪怕粉身碎骨，眉头都不会皱。皇上，城门守卫来报，安德王已然出城。出城了？是。好，好啊！安德王已然出城，兰陵王远赴虎口关，起码要6日才能赶回邺城。现下谁还能阻拦朕？明日朕就把天女娶回来。不过到时候还要仰仗太子你。臣遵命。朕若是娶回了天女，既得民心又可大挫兰陵王之士气。是啊，爱妻被夺呀，兰陵王的表情肯定比死了还难看呢。皇上，你娶了天女，可别喜新厌旧，把本宫给忘了。皇后开始担心朕了。朕答应你，朕一旦娶了她，即刻把她打入冷宫，让她和兰陵王饱受分离之苦，说到做到。这样你开心了吧？这就是所谓的以天灾杀天女。天子迎娶天女，齐国大吉！天子迎娶天女，齐国大吉！天女配天子，苍天解大旱！天女配天子，苍天解大旱！夫人，夫人，快走！那狗皇帝派人来抓你，说要娶你。什么？夫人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现在要跑，恐怕是太迟了。皇上看来不局已久，胡律将军、段太师、四爷、五爷一一被调离京，现在要逃，为时已晚。事到如今，只有一拼。夫人，你放心，我就算拼了性命，也不会让他们把你带走。万万不可！你们听着，迎娶队伍若来，切记不可与他们起冲突。否则便是白白牺牲了，知道吗？小翠，跟我来，帮我穿衣梳妆。夫人，通通都听我的话。老王，你给我好好看着小东，别让他送了性命。小翠，快跟我来。夫。怎么回事啊？皇上迎娶天女，谁要耽误良辰吉时，格杀勿论！你们这群人，我和你们拼了！取命不是白白送死吗？皇，你放开我！小东，听好了，如果不是皇上的大喜日子，岂容你放肆？早就没小命了。小东，来人，恭请天女上轿。是。冷静点。
你要的硫磺、硝石还有木炭等物，都给你买回来了。谢谢你啊，老王。不客气。我买这些东西的事，都别让四爷知道啊。是。不过夫人，这些东西都是易燃之物，你可要务必要好好保管才是啊。我知道，这些东西威力强大，非到必要之时，我不会使用。小翠，别哭了，有些话我要你转达给四爷。夫人，小翠不哭，你说。我要你告诉四爷，学武会为大齐以及四爷带来一个没有昏君的明天。要四爷好好的在那个世界生活着，只不过那个世界将不会有天女杨学武的存在。要四爷原谅学武，不能够陪在他身边了。夫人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小翠听不懂。小翠只知道，你跟四爷都是不能够没有彼此的。坚强点，把我要转达的话都告诉他。走吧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，别动！哎呀，你自己已经办好了，省了我不少事啊。那就走吧，别错了吉时，让皇上久等。夫人，夫人。四爷，这嫁衣是我们大婚时玄武穿的，你说很美很美，只是没想到这嫁衣竟然也是玄武的丧服。四爷，永别了。皇上，天女即将归您所有，这百姓啊，自然就会拥戴您，称您是当世明君的。
没想到皇上还真娶天女了。这天女可是跟兰陵王拜过堂、成过亲的，这如今又……这是解大旱的唯一办法，皇上就该娶天女。但是皇上娶了天女，真的会下雨吗？恭迎天女。臣叩见皇上。大胆，见了皇上还不行礼？哎，罢了，太仆起来吧，今日是朕大喜的好日子。天女，赐座吧。谢皇上。嗯。城市的欢迎，我敬你一杯一干而尽的黎明。我在南极憧憬你的北极星，我跟你不信星星不相依。你是天意，你是大大的马蹄，滚滚了我的红尘，不顾追寻冰天雪地。一寸光阴一寸心，一朵昙花一朵云，一朵雪花一朵梦境，一捧一个沉重掌心。偏偏我越抱越紧，偏偏我越爱越贪心，偏偏要爱到底。左手掌握着空心，右手掌握